嘴巴给我放干净一点，你哪来脸说别人、啊、自己当小三破坏别人家庭。张姨，我带着孩子吃东西啊，我顾不上了，你随便，喜欢我就行了。哎呀，你看他笑了。怎么让你妈妈知道自己的是不是？是个小三，你看他笑了。哎，怎么小雨来了？小雨回来了，来，你说吃点什么，喝点什么啊？小雨，一直在等你呢，是吗？以后欢迎常来家里做客啊。小雨算什么客人呢？他本来就是一家人。你行李呢？放在我妈家了。到楼上来。我不给你把机票买好了，你是不是就不来了？嗯，看来还是你妈妈说话管用啊。这大学里怎么样？嗯，还行吧。坐这儿。我把你卡停了，你就把我拉黑了呀？我本来想断了你的经济来源，走投无路了，你就只能跟我认错了。你可倒好，来个音讯全无，我就只能跟旭文那儿知道点你的消息了。我不是把你加回来了吗？我知道，不就上上个月吗？还给我点了个赞。有吗？手滑了吧？你这个孩子啊，你这个脾气简直是跟我一模一样。来了就好，以后经常过来啊，跟你阿姨、你弟弟好好相处。你妈妈那儿还有这儿，不都是你的家，对吧？这是张副卡，虽然设了额度，但足够你用的了。拿着。Hello。哟，弟弟认得姐姐啦，要跟姐姐说话呀。好呀。他笑了，笑真开心。稍等我一下。哥哥，爸爸，公鸡打鸣，爸爸回来喽！想不想爸爸？嗯，想。想。每次回家都想让你在家里陪我玩。可是你都不在。什么？我爸爸。糖豆。以后想爸爸的时候，你就可以吃一颗。好。一天只能吃一个呀。好，一言为定。嗯，来拉钩。改正。你看这是什么？你看什么呀？魔法棒。干什么？他那么小，万一戳到了怎么办？拿这个脏不拉几的东西逗谁呢？你凭什么扔我东西？张丽，我让你看着孩子呢，你干嘛吃的？姐，我给的。我知道。行啊，你今天回来的正好，还提醒我。孩子呢，慢慢长大了，这东西就会越来越多。我觉得你干脆把这间屋子腾出来，就给我儿子用吧。反正你一年也回不来几次，如果说真的就想回来住几天的话呢，没关系啊。小区门口新开了一家五星级的酒店，你去那儿不比在这儿舒服是不是？笑话，这是我房间，我凭什么让出来？我当初住在这里的时候，你还不知道在哪里勾引谁呢。
你说谁呢？你呀、啊。你再给我说一遍，你们娘俩被小丽出门的时候，你那个疯妈没有教过你怎么做人、怎么讲话吗？我警告你，嘴巴给我放干净一点！你哪来脸说别人？自己当小三，破坏别人家庭，干什么？你俩不会好好说话？你守着个孩子吵这么大声，在楼上都能听见。你带着孩子先出去。你说你刚回来你就，廖少，你来的正好，你替我说说，别一回来就兴风作浪。我，怎么回事？你闭嘴！去哪儿啊？回家。哎，这等等我。哎，小玉，我这边有一个工作，这次真的有报酬，虽然不多，你有没有兴趣啊？我现在是负资产人，还跳什么跳？来钱不去。那个，你知道贾斯汀吗？你说那个唱《爱情这些疯狂小事》那个吗？对对对对，我高中就听过他的歌，哎，我觉得他还蛮帅的。他过两天来咱们学校开见面会，团委给了我100张票，让我分发给各系的同学，还给我派了一堆任务，包括什么宣传、拉赞助、外联、组织活动等等。学校允许我临时聘用一个助手。杨书记，我可以为你干什么？要不你先帮我想想怎么把票发给各系同学吧，一定要公平公正。放心吧，我从小还有个别名叫正义女神。好。看看，易拉宝 KT 版、应援棒、应援灯一应俱全。放这儿行吗？可以啊，小雨，我这书记都应该给你当。哎，别，我可不想操那个心，您还是坚守好岗位吧。书记，不知道为什么学校的礼堂外一下就聚满了人。去看一眼。怎么会是这么多人？贾斯汀火啊！你想看，一共就100张门票，其他近百的人都在外面等着表忠心呗。我是贾斯汀的铁血大粉，太感谢主办方了，20块钱就可以见爱豆，圆了我好多年的梦想，实在是太幸运了。南小雨，你怎么可以这么做？我怎么跟你说呢？你说一定要公平的分配票，所以我觉得抽奖这种方式是绝对公平公正的。我发誓，我绝对没有暗箱操作啊！你一直骗我不说，你怎么可以利用贾斯汀的粉丝挣钱？为了挣钱就不择手段了吗？钱，我是挣到了，但是也就一点点。而且你看嘛，我也没有影响到见面会啊，效果还超好。你只为了挣钱，你知不知道？你利用的是别人觉得最宝贵的东西。不是只为挣钱，跟粉丝只为爱发电。在本质上都是某种极端行为了，我们就各取所需嘛。哎，大姐，别生气嘛，放轻松啊，放轻松。樊小雨，你自己就没有万分珍惜的东西吗？你凭什么伤害别人觉得宝贵的东西啊？